我们先看看桥梁的装配是高铁桥梁、高速路桥梁、立交桥桥梁等等。现在大部分都是通过装配式技术来建的。桥梁和桥墩先是在工厂预制养护好，再通过检测合格才拉到现场吊装。用钢筋套筒灌浆的方式进行装配式的连接，制作工艺非常的高，每个孔都对得非常的准确。然后在灌浆孔这里灌注了专用的灌浆料，达到我们装配式连接的稳固性。这样通过灌注装配的方式连接也是非常的稳固。